观众朋友，敢有读过用台语文写的食谱呢？即卖新闻工作者詹伟民有出版一本全台文写的食谱，内底有充满台湾味的20种料理，佮用影片来教人一步一步安怎做。那教人煮食，嘛会当学台语。罗葱仔煮、菜脯、干卵、参瓜米酒、辣椒云、虾油两面煎好酥香，好食的鸳鸯菜脯卵就完成啊！新闻工作者詹伟民出版全台文的食谱，就爱这味，用台文带大家做料理，哪学煮食，也哪学台语。咱华语就是讲传统咱台语煮食的这个动词，吼，咱头拄仔讲的这个汤也好，还是沙也好，其实伊的这个煮的时间完全无共款，吼，所以伫遮你就当了解讲，这个台语的煮食这个动词内底，吼，都比华语的这个内涵包含了更较丰富。阮买咸椒啊，红记记，这是咸甲青腌的咸椒鱼。张伟民伫无挖大海的南投大汉，细汉真罕伫食着鱼啊。食鱼啊，对伊来讲有真特别的感情。册当中的料理来自张伟民细汉看人煮食的记忆，佮有家己煮食的经验。也因为伊爱本土语言，册当中的20道料理，拢会搭配一句相关的俗谚。这20项菜，无共款的这个台湾俗语，嘛有客家的俗语，嘛有原住民伊的这个料理等等啦吼，所以会当讲是真完整的一本册。嘛问讲，是毋是会当用台语来引出，互咱所有本土语言会当共好啊？这本册唔但有文字，有插图，用手机啊扫 QR code， 每一道料理佮搭配1分钟的短影片教学。张伟民讲，现主时短影音当咧实行，望这本册的短影音通车做一个范例，未来有更较侪台语文内容的短影音推出，最能推广台湾的语言甲文化。头晚仓记好王，仓头仓尾马连丝。记者龚长随台北报道。